样子，形长得什么样子，什么叫柔体，我们就不太关心，因为那个是考试不会考的。但是现在不一样的，我们如果现在，如果你在中学教书，在大学教书，或者你开出版社或者写书，你碰到《诗经》这样一段，你都需要把每一个现代人不懂的地方注解出来。那这样就创造了就业的机会，因为以往我们的《诗经》的注解，你会发现市面上有10种《诗经》的注解，但是你看起来都大同小异，每一本都引用朱熹的注解，引用谁的注解，一大堆都是抄来抄去，没有新鲜的意思。如果我们要做这个，第一个，我们有2种做法，比如说我介绍的这个讲福像的，他用白话文来翻译，是一个他的白话文跟以往的不一样，他有讲现代诗的感觉。第二个，他用英文来翻译，因为他在那个美国、加拿大待了超过40几年，在学术上也有成就。然后他现在退休以后，他觉得把他那个童年很喜欢的这本《诗经》翻译出来，好像是一种嗜好也好，或者以前的一个年轻的时候一个梦想，把它实践出来。然后他自己是加拿大一个研究院的院长，然后他的副院长是一个加拿大有名的诗人，所以他有一个好朋友可以帮他论事，加上他自己的太太也是美国人所以他在翻译上可以加工，把这个英文翻到非常好。你要翻成那个 Chinglish 中式英文，人家也不想看，对不对？所以像这样的书，你重新翻成中文本，你也可以出另外一种版本，就创造一种市场跟销路。翻成英文本也创造一种销路。那这个他找书林出版以后，我们就把它又卖到北京大学，版权卖给北京大学，说北京大学又出一个版本，然后我们这个书又在美国卖，所以让美国国外的人也看到，所以这样就创造了一个国际的市场。那以往我们在台湾呢，出版社出书只想到说卖给台湾的读者，所以我们如果你有这种国际观，或者你有这种外文的专业，你就知道说你如果把它翻成英文的话，你可以创造另外一种市场。还有《诗经》，可能大家知道市面上还有一本叫那个《诗经》中的植物，一个猫头鹰出版社出的一套书叫《诗经》的植物图鉴、《楚辞植物图鉴》，还有《唐诗宋词植物图鉴》这样4本书。那如果传统的《唐诗300首》，如果是台大或师大中文系的系主任或文学院院长出的《唐诗300首》的注解，它的知名度比我们高，也许我们来出一本那个注解或者翻译，可能就比不上它。可是像猫头鹰这个出版社，它的《诗经》，它把它变成植物图鉴，然后引用《诗经》，引用《楚辞》，引用唐诗，就创造了新的市场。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1+1不只是等于2，而是1+1的平方。所以他这一套书，所有中文系的人都买了，还有植物系的人也可能买，社会人士也可能买但是呢，还有一个市场还没有创造出来。比如说，我自己有中文的背景，有英文的背景，还有植物的背景。那如果我来出，就跟他们又不一样，我可能会加上英文的解说。所以等一下我会举一些例子，就是说我们在学一些中国文学的典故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同时学英文也可以同时学中国文学、学英文、学科学
底下我就举一个英国文学的例子。我们看到底下这个是罗密欧与朱丽叶的这一段啊。那我们都知道这是莎士比亚很有名的剧本《罗密欧与朱丽叶》。那蓝色字的这个部分啊，就是就是讲的一种植物啊。它前面讲到说以火攻火，以毒攻毒，然后那个以 plantain leaf 来医你的病，然后这个 Benvolio 就说，我 What I pray thee， 你说什么？医我什么病啊？他说医你的 broken shin。broken shin 字面上指的是说你的那个小腿那个地方破掉了，破皮啊。它其实是一种影射，影射说你得了风流病。因为在古代，在西方也好，在中国古代也好，都认为说车前草是治性病、治淋病的药，所以他这个也是来影射说你得了性病，所以你应该去吃那个车前草。所以底下他就说 Why Romeo are thou mad？ 这是那个比较古老的英文，就是 Are you mad？ 就是说你疯了是不是？你神经病啊？就是说，因为你开他玩笑说你得了风流病。那像这样的一段呢，如果读西洋文学莎士比亚的教授，他读到这个地方，我保证他大概看不懂，因为他不知道这什么来龙去脉，所以他只能照字面。所以学生、读者看起来都觉得莫名其妙，说怎么一回事？到底说为什么突然间提到车前草？为什么突然间提到说你腿破了？到底怎么一回事？为什么讲腿破了就要生气，说你发疯了？为什么是这样？其实就是我刚刚这样的解释比较合理。所以，我们有这样的知识，投入这样的阅读里面，我如果来研究莎士比亚，我当然比不上那些莎士比亚的学者那么有名，他们有很多杰出的，我只是读一两本，但是因为我有这些植物学的知识，我就可以注入一些心血、新的观点。那不管人家同意不同意，我这个理论或这个解释出来，可能就会引起很多讨论、很多研究、很多批评，不管反驳也好，赞成也好，是不是又创造了很多的就业的机会跟市场，跟很多文章可以写，很多研究可以做。从这个观点，很多我们的古书，不管我们的佛经也好，我们的中国历代经典，其实都可以从外文的观点，从现代的观点，不管你从管理学的观点，从哲学的观点，从语言学的观点，你都可以看出一些新的地方。我刚才讲的车前草那个英文叫 plantain， 那在《诗经》里面就有。采采佛以伯言采之，采采佛以伯言有之，采采佛以伯言夺之。这可见就是在《诗经》时代2000多年前，老百姓就会到野外去采这种草来，不管拿来做野菜也好，当做那个青草茶啦，或者当做解毒的材料青草药都可以。那我们再看那个唐朝的韩愈《进学解》里面就提到，《进学解》里面提到，玉札丹砂赤剑青之牛首马脖败骨之皮，俱收并蓄，待用无疑者，医师之良也。那他这里提到的牛首，就是车前草，就是现代的车前草。这个牛首呢，不要按照字面以为说牛的小便，马脖不要以为是马的大便，马脖就是马脖菌
车前草我相信大家都看过啊，在那个它从《诗经》时代叫佛椅，然后到牛首到车前，我们都可以知道，它叫车前就是牛车马车走过的地方，你都可以看到它痕迹，所以叫车前草。那所谓牛首，为什么俗名叫牛首？也是说牛车走过牛小便的地方都可以看得到，并不是小便本身，而是说小便的地方你都常常可以看到。那台语还有人把它叫狗丁草，因为有些同学可能小的时候玩过，会把这个折断，然后一拉，它有5条很明显的叶脉，5条茎，所以台语或青草店有时候会叫它狗丁草，就是5条茎的意思。但是有些人写错，写成1斤2斤的斤，那就不对。它是5条茎，不是，因为草那么轻，不可能有5斤。那我再举另外一个例子，比如说壁立这种植物，很多我们墙壁上呢、围墙上都会自己长出这种原生植物。讲壁立，也许大家不熟。不过如果讲爱玉，大家都知道，爱玉是从哪里开始的？从我们嘉义开始的。那爱玉就是壁立的兄弟，他们这个2个植物是同一属的，样子也很像，只是在比较平地的地方我们看到的是壁立，在比较山区看到的是爱玉。有没有听过爱玉的来历？为什么叫爱玉？爱玉呢，其实就是清朝时候呢，汉人，那时候汉人移民从福建过来，往往那个跟原住民、跟山地同胞做生意，往往用平地的东西去跟他们交换物质。那有一个平地的商人，嘉义的商人到阿里山这附近走山路去做生意，然后在夏天的时候很热，在那个路上呢，就看到那个就到水里溪流里盆水来喝，看到那个溪流里面有那个透明状的东西呀、在那边结冻的状况，他就好奇啊，就捧一口来吃吃看，看能不能吃，是什么味道？吃了以后觉得还蛮爽口，他就研究一发现说，哦，原来是爱玉那种爬藤，爬到那个树上，果实裂开以后掉在水里，它的那个爱玉的果实的果胶溶解在水里，天然形成的果冻。所以呢，就把那个就开始去采那个果实回家，自己用水把它揉一揉，然后做成果冻，在嘉义的街上卖。但是大家也不知道那个东西是什么的，叫什么名字。那因为这个商人呢，叫他女儿去卖，他女儿的名字有一个玉，但是台湾人的习惯，如果你的名字有一个玉，人家就会叫你上阿丢吧。然后阿丢吧的北边，然后就变成爱玉冰，就是这样形成的。这个你如果去读那个台湾通志、台湾通史，你都可以看到这个故事。那像这些闲杂的书，其实如果我们同学将来你去教书啦，你去编书啦，其实都可以把它写成，或者你去投稿都可以赚稿费啊。像这些跟我们生活息息相关的，有很多典故，都可以画成漫画，可以设计成什么动画，或者做海报啦，或者做书签，或者那个写文章，都是一些可以创造商机的机会。那各位大家也可以看到，我底下特别都列英文啊，列学名跟英文，它的英文是 creeping fig 或者 climbing ficus。或者 climbing fig， 那大家注意到 ，fig 就是我们所谓的无花果，无花果其实是翻译产生的。所谓无花果，我们中文叫什么？榕树的榕，就是榕属的植物，
英文叫 fig 或者 ficus，ficus 是拉丁文啊 ，fig 就是这个拉丁文变成英文以后 ，cus 就变成 g， 其实是这个在前，然后变成这样，所以这两个字意思是一样。所以我们即使学英文呢，你去了解它的字源呢，对你也有帮助。比如说，我常常那个查字典的时候，会去看它的字源。一般人会想说，这字源考试又不考，我干嘛去看它？可是看了以后，你对字的常识就越来越丰富，就像滚雪球一样。事实上，我们在台湾很多政客、很多议员、很多那个老师希望说啊，我们不要学太难，我们学3000、2000个字就好。那些来安慰我们的哈，其实都是在害我们。其实我们学习啊，我们的大脑、我们的吸收能力、我们学习能力是潜能是无穷的，我们不用自我设限。我们好像很多家长都认为说，有一个限定的范围对我们的学生会比较好，其实不见得。我们其实是学的越多，对我们越有帮助。我们只要想想说，我们在看那个，我们在听歌，或者看漫画，或者看连续剧，我们会不会自我设限说，我看完这部连续剧以后，我这一辈子再也不看了？不会吧？看了这部漫画以后，我再也不看了，因为我们不会。所以，我们为什么学习反而要设限，说一定要什么3000个字，一定要什么1500个字？像这一次那个基测，从1000个单字增加到1200个单字，就有很多家长、很多团体在那哇哇叫。其实那个都不是正确的观念，因为我们对小孩子来讲，他学习只要那个对象、那个材料是有意义的、有趣的，他学起来都很愉快。你看小孩子他在，你如果有这样的经验的话，你就可以，就是说，你如果有亲朋好友或任何人，他们到国外去移民或者到国外定居工作，你会发现那些小孩子那么小，3岁4岁，他到了日本也好，到了韩国也好，到了法国、德国，不管他到任何一个国家，小孩子一定是第一个先会看得懂电视的，对不对？小孩子看电视，他哪里会说停下来说我看不懂，妈妈，那个你要停下来解释给我听？他就是看着前后文，他就自然而然他就猜得到。特别是他在看那个卡通片的啊。反过来，如果你有朋友亲戚是在日本或在美国，不会讲华语的，不会讲台语的，他到了台湾，你看台湾的电视剧、卡通，他不是照看，有没有需要翻译？没有啊，所以学语文对我们来讲哦，我们不要把它想象的那么困难，只要你不要有这种心理障碍，你自然而然的去学，大量的阅读去接触，正常的情况下都是2、3年，你就会能够起码能够接收讯息啊。我们刚刚看碧丽那个叶子是比较小的状况，如果它叶子长得比较大以后，它的形状完全不一样啊。那我们也可以看到那个碧丽里面主持的3轨里面，若有人兮三之阿，披碧丽兮带女罗，既含地兮又宜笑，子木与兮上窈窕。啊，像这样的一段文字里面，它就出现了蛮多植物啊，有2种植物，碧丽跟女罗啊，还有我们看到这样一个标题3轨，如果我们现代白话文的意思来看，看到3轨好像觉得蛮恐怖，对不对？可是，在古代，在楚辞、诗经时代讲的3轨，就跟希腊罗马时代讲的
这个意思一样，就是山里的精灵啊。所以屈原这个《离骚》里面这边其实是在歌颂山里的女神，所以其实是蛮浪漫的。他仿佛立于山阿，披着碧绿，系着女罗，腼腆默默地笑着，恋慕着望着我。如果是鬼，你可能就拔腿就跑了啊，对不对？有的吗？有大四的同学吗？有一位，那你就可以留意一下这个是政府办的哦。所以这里面呢，职业上通常他们登录的时候都是必须要都是那个正规的一个公司行号才可以在这里面登录。那你要求职的话，就可以到就是那个 keyword 就是打全国就业以网就可以知道这个网站了哦。那这边呢，求职你可以依照这里面可以依照工作地点，或者是依照你的职业别去选择哦。所以这是蛮容易操作的。假设我们现在设为嘉义市好了，那你就可以看到它，你只要披露就是选择嘉义市，它就有嘉义市所有的目前有在征人的一些项目都会举列出来这样子。那如果你是要就是针对职业来找的话，也是可以哦。好，网络有点慢哦，好，点选上面找工作，这里也会出现哦。查询工作，这里也有分，就是它会区分有工作地点，或者是职业分类，或者是行业别哦。甚至你要查全职、兼职啊，或者是特殊类别的，都可以查询得到。那你也可以就是它这里面呢，它还有个服务哦，你可以登录。它有一个求职登录，所以您这里就是说，你可以制作这些东西，像个人化的履历表，或者是专属的工作机会，你可以设定你要的工业，就是你要的工作的类别哦。那还有，它就会依照你要的东西，然后如果有这类工作的话，它会发讯息给你哦。然后它的时间呢，是你登录之后60天。所以，大家可以就是多多运用这样的一个网页讯息。那好，不耽误大家的时间了，我们回归到今天的主题哦。我们今天这个就业讲座的名称是如何提升英文能力与提升就业力嘛。那我们是邀请到苏正荣苏董哦来为我们讲解。那我们首先呢，一样哦，我们先请我们宗教所的所长来为大家做一个开场白哦。谢谢。首先呢，很高兴也很欢迎各位同学来参加这个讲座。那当然，我们今天这个讲座是有一个目的，是希望说这个讲座的内容可以对大家，不管是在就业、升学，甚至于说在你的生命或者人生的历程上，都会有一点启发跟一些帮助。那我们今天是非常高兴的能够邀请到我们的苏正荣董事长，他是我想大家不晓得有没有人听过苏联出版社？有听过的请举手。好，后面那前面都没有听过苏联出版社啊。其实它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尤其是代理那个外文书籍的出版社，就在台大旁边哈。台大旁边的麦当劳大家知道吗？知道吗？新生南路上面有没有人去过台大？有去过台大请举手。有吗？都没有去过台大？不会吧？真的都没去过台大，那真的是有一点点可惜哈。那没关系，当然未来的话呢，可能以后要去的机会都很多。所以当你们去台大的时候，在台大的那个正门口
的右手边呢，就有新生南路。新生南路的上面有一个麦当劳，麦当劳上面呢就有这个书林出版社，然后它里面也有有卖一些就是说外籍书啊，还有就是一些翻译等等的书籍。其实我自己是蛮喜欢那个地方，但我现在不是在为我们的书林出版社做广告，可是重点是在于说，因为我觉得这个出版社出版的一些东西是真的是蛮值得大家去看的。然后还有就是苏董事长当时他怎么样成立这个出版社，其实也是非常值得大家一个参考，怎么样子去创业。这个是我相信是大家会很有兴趣去了解，他怎么样从一个没有就是还没有大学毕业的学生，想到说将来他要去创一个这样的一个出版社，然后到现在目前他的员工有60-70人的一个状况之下，大家就可以知道人文社会学学科的那个学生来讲的话，还是非常有前途这样子的。所以我现在呢，我也不多耽误大家的时间，那我们就把这个时间交给我们的苏董事长。那我们现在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他，这样。谢谢陈所长，各位老师、各位同学，今天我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谈一谈我自己学习还有创业的一些经验，还有我怎么学英文啊。我想我就直接进入正题。那我们读文科的很多人会问说，我们学文科的，你学外文或学宗教，到底将来有什么出路啊？其实出路蛮多，我简单的列几项，比如说我们可以当上班族，每一个各个公司很好啊，除了技术人员以外，它其实需要各阶层的管理人员啊，或者是那个从低阶到最高的主管啊，都是 office worker。然后我们当然也可以去教书、做研究，可以做 educator。那文科一般在社会上，在出版界工作的是不少。那你在出版社是可以当 editor， 但是 editor 不一定是出版社才需要，每一个公家机关、每一个学校都有 editor。譬如说学校不是要编那个学报期刊，是不是也需要编辑？还有公家机关，每一个公家机关的公文都需要有人去论事啊，这个也都是 editor 的工作。譬如说我们的那个各部会的那个部长也好啦，次长也好啦，那些公文难道他自己写吗？不会吧啊，所以都是秘书啦，都是这些编制内的编审人员在写。即使这个主管自己写了什么东西，也需要人家加工啊。所以我们看到很多公司行号的董事长啊，或者机构的理事长啊，或政府的那个发出来的文字，基本上比较不容易出现错别字，对不对？如果出现1-2个错别字，记者啦或媒体大家就会哇哇大叫，这么批评。那我们可以想象，如果这些文稿没有经过人家编辑就发出来，那问题一定更多了啊。我们只要看看自己写的日记、写的信啊、写的报告，或者同班同学的任何别人你拿来看，我们通常都会看到很多用词用字有问题的地方。那这个是因为我们自己在用的就无所谓，可是你如果要发表的，通常就是要品质更好，所以这些都是编辑的工作。所以编辑不限于出版社，就是只要需要文字、需要发表的那个的东西，都需要编辑加工。那另外还有 copy editor 的工作啊，这个职位，大家知道什么叫 copy editor 吗？copy editor 就是那个文字编辑，他的文字的功力要比别人更好，所以他是中文叫改稿编辑，就是稿子来了以后，你还要再加工。比如说，
台湾出版社很多，然后出版社接到作者的稿子，他是直接就出版吗？当然不是，要编辑先看过，觉得可用的，就接纳，接纳以后可能还要半年啊、1年的时间再加工、再润饰。那这些主要就是 copy editor 的工作，因为 copy editor 如果他的中文、英文要比别人好一些，所以如果碰到翻译的问题，他要有能力看出翻译哪个地方是不是翻错、翻得不太好。那如果纯粹中文，他也要看着典故啦，或者文字用的地方都需要去润饰修改啊。这个等一下我们会再举一些例子。那当然也可以出版社，也可以做主编，这些都是 publisher 的工作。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我们刚刚讲一个 copy editor， 然后这底下还有一个 copywriter。什么是 copywriter 知道吗？台湾的各行各业，只要涉及广告的，比如说你要卖房地产、卖商品、卖食品，是不是就要登广告？登广告是不是要有人去写文案？所以 copywriter 就是那个文案的那个撰稿人，专门写广告。那我们在这个社会上啊，靠文字来赚钱的有2种人，一种是什么？作家。但是作家不一定真的能够赚钱，有些作家其实他还是要教书做别的工作，作家是业余的。但是真正靠文字赚钱的，而且可以赚到很多钱的是 copywriter， 就是在广告公司、在报社帮人家写广告词的。写广告词，有时候套句黄春明的话，就是专门在靠文字在骗人的，对吧？写的让你很动心，就想买啊。那台湾那个写文案最有名的、赚最多钱是谁？